如果要这样的话，我告诉各位，我怎样去走算？你知道台湾多可能贵啊？上个礼拜才到高雄去嘛，高雄、台南好多，台湾、台中好多乡亲，一开始就很腼腆，到后来啊，一个上，一个下去要跟你合照干什么？合照的时候，他们是非常非常非常热情的。各位，就像对蒋万安的这么热情，嗯。他们是非常热情，我也觉得这是蒋万安的相关的热情粉丝而已嘛，这没什么、啊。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去助选的时候就是这样啊，他们跟你拍照的时候给你搂搂抱抱，我够点点用掏金的，我跟你讲，唔难看我圣公年纪大了，头发少了，掏金个白笑嘞，我都真的很尴尬，我都不知道变哪，我之前唔爱用掏金，结果没想到说竟然是因为这个来助选被人家掏金，那我问你嘛？那难道就要说我是胜出选书所，我是猪哥吗？我是色情狂吗？不是嘛？那个就是亲朋好友、好朋友啊，或者是包括我们热情的粉丝对我们的一个肢体上的一个这个亲近，他就代表我跟你很熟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呢，他拉了你的手，卖把豆啊，是安内尼嘛？那你为什么要做这样子过分？已经到人格侮辱，已经到人格攻击。我跟你讲，我客气。你用“咸猪手”这三个字，甚至于不是只有所谓的妨碍名誉诽谤罪而已，你自己本身已经触犯了意图使人不当选，我跟你讲坦白的啦，因为你想要用这种方式来打击陈时中的选情嘛。这人根本需要这个案呢？我相信对陈时中的选情啊，那么事实上你可能想要达到你的目的。最近你不感觉徐小清特别香吗？很厉害啦，嗯，你不能因为你跟另外一位。想要两个人尬场，对不对？你们两个人有什么这个政治上面的恩怨？你不能因为这样要抢这个所谓网络的流量跟曝光度，你就做这样的行为，这不对的。我跟徐小清认识很久了，我觉得这是不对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可以媒体提供给你，你应该去求证，然后呢，你应该去查证。如果查证都没有的话，你应该秉公处理，下这个标题，不能用“咸猪走”这三个字。包括我们自己媒体都要反攻自省，媒体也不能用“咸猪手”这三个字，因为“咸猪手”指的是负面的，“咸猪手”指的是一个色情狂，是一个性骚扰的可恶罪犯。瑞德哥讲到求证这件事情，你如果是看一张相片，你可能会感觉说，哦，对，确实有摸的，有这样子搂的一个动作。其他画面流出来，我从这边来看，这个有一个人挡在这边，但是这个这只手啦，这只手。要去怎么就是怎么看他到底是不是阿中部长？其实我跟你讲哈，徐小清说他主观认知是咸猪手，看完了全部之后，你就发现那个地方是有阶梯、有高低差的。大家吃完饭有高低差，要下楼梯的时候，看到长辈或者女性都会说：“哎，小心注意。”那个是一个人跟人互相关心的温暖，却在丑陋的人的眼中形容成如此的难堪或不堪。他就像搀扶，就像搀扶，而且是。属于比较晚辈的女性先伸手要搀扶，说：“哎，小心这边有阶梯。”你把它解释成咸猪手，叫做你主动的认知。然后另外，根据主办单位，也就是紫风车基金会的执行长张敏仪，张敏仪怎么说？他说：“这个是我们办的参会嘛，好友聚会。那聚会之后呢，陈时中是在参会的末端，就是后段才来打招呼，然后参会就结束了。”他不是全程在那边跟他吃饭喝酒，你记得他那个口气说：“哎呦，好高贵餐厅了什么的。”嗯，也就是他要去侮辱一个人，用看图说故事的部分。而这个场景就很简单，就是有一个参会候选人，我相信，包含这位徐姓议员，你自己也是候选人。如果有告诉你说：“哎，这边好几个重要的好朋友，来打个招呼吧。”我们能跑都会尽量去嘛，除非是不良场所。那个餐厅是不良场所吗？不是，去打招呼，出了门之后在门口搂的也不是他，下楼梯有高低差。大家都说：“哎，下楼梯小心。”这边有搀扶，另外一边其实也搀扶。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人家先生在旁边，嗯，在讲什么事情嘛？所以我就认为说，这个场景是很平常的场景，而他却用主观认知，我认为是咸猪手就咸猪手，所以才会有网友毛起来找了一大堆十指紧扣。我坦白讲，就算是李嘉芬跟商圈的理事长十指紧扣，或者徐小新跟马英九的十指紧扣，或者搂搂抱抱，我都不认为不当。那个就是一个长辈晚辈或者表现支持，我不认为用那个去扭曲解释是一个好的方式。就算是徐小新跟马英九，就算是李嘉芬跟商圈理事长，我都不认为要去过度的渲染或扭曲。可是徐小新，你为什么做这样的事情？只为了声量，只为了竞争，
就昧于事实吗？上一次还一件事情，你都还没道歉呢。内湖分局长说跟黑道同桌，就那黑道出来说我是穿黑衣服啊，可是他是内科发展协会理事长廖全平。嗯，我不相信徐议员不知道这个事情，你去问一下你国民党或者原资应该认识吧。廖全平是绿的吗？他是内科发展协会的理事长，而内科那边的票仓是谁的票？你如果不熟，去问李彦秀嘛。也就是说，这位廖全平站在那里而已，他也要拿个相片，说那边有徐国勇，有内湖分局长，有谁有谁。然后呢，有一个穿黑衣的，哇呀，这个黑衣人随时在侧，好像黑道兄弟一样。人家害到那个理事长，赶快出来喊冤枉，说我啦，我是内科协会的理事长，我不是黑道，你有没有道歉？看图说故事，冲流量，社会有一个对跟不对，那讲错，我还是那句话，讲错了道个歉，不要硬要去做。选举会过去，但是所言所为那个会留下来的。来，于小老师再做补充。所谓咸猪手或是性骚扰，最重要的构成要件是什么？当事人的感受嘛。我常常呢也跑去助讲，有很多我的粉丝基本上来跟我握手拥抱，肩背肩或者肩搭肩，我感觉非常非常的舒服，也感觉到大家的热情。如果今天当事人都告诉大家基本上都没有什么不对，而且呢是陈时中呢赶来，大家朋友相聚做一个握手加油打气的动作，当事人都没有意见呢，徐小信别人在吃面你喊什么烫？更重要的地方是刚才丁宇文说的，网友都抛出这些图，这边有卢秀燕、韩国瑜啊、秃子、燕子和子合体，马英九跟呢徐小清握手，马英九呢跟祝祝姐，当然很重要，陈玉珍啊、这个热情拥抱，这个呢蒋万安，请问有人说这叫咸猪手吗？没有嘛，燕子有特别交代，侯友宜呢跟呢这个呢阿嬷哦穿他的背心，后面有燕姿，请问有人看这个图会说呢大家在吃豆腐吗？政治基本上可以彼此竞争啊，但是呢，哎，徐小清用的语气好像是旁观者，他说他这样子、啊、他感觉不舒服，对不起，人对对对，他认为他感觉不舒服，但我相信啊，徐小清你现在说的不舒服让所有人都非常非常不舒服。